哇，这生活，这手艺，我在这里的口水都来了。干辣椒，这就是敬老院老人早上的伙食啊，非常的好。这位姐的手艺好啊，炒的挺香啊。起锅，这是我们这边正宗的菜籽油。你看这个颜色，干辣椒、酸菜，太香了这个。菜炒完了，火退出来，这边里面到时候放点水啊，放点洗碗。哇，炒的菜比大伯的感觉都还香。然后这是碗啊，老人的话每人一碗都分好。这是从山上面接下来的山泉水，这个水温很低啊，而且水质很好。然后老人吃完了，碗再放回来。有这位姐的话，又统一洗了，然后消毒柜啊，这不是消毒柜，也是一个啊。这里面还有冰箱，还有的啊，还有消毒柜。炒的非常的香啊，好有食欲。说的香。老人都等着来吃饭了。食堂卫生还是搞得蛮好啊，设施也很齐全，监控啊，啥都有。总共占地是好像是30多亩啊，听老支书说啊。我们看一下外面的环境，这就是我之前装的路灯啊，就装了3盏，路灯少了啊，至少还要3盏了。这对面是政府之前装的，装了好像好几年了吧。这里的话是老人室内的活动场所，这就是我今天买过来的树脂瓦，2000多块钱买来的，就是把这个棚子把它换掉啊，上面的石棉瓦已经全部都坏掉了。这是老支书砍的柴火，一下雨了之后到处漏雨啊，那边也是住宅区啊。这个就是刚才的食堂，然后这个就是活动场所，这就是敬老院外面的环境。这下面也是敬老院的宿舍，1楼的话就是住腿脚不方便以及年龄特别大的老人啊，不方便上下楼梯的，然后就住在这个1楼。这环境是非常的好啊。现在是早上7点50，太阳早就出来了。海拔比较高啊，所以的话太阳刚出来还没感觉到有点温度。这边是洗漱台，环境非常的好。这边就是住腿脚不方便、年龄非常大的老人啊，它里面就像个小4合院一样啊，里面的话就是像一个套房啊，一个总门进去，好像3间4间房，就是让老人之间相互有个照应啊，也方便他们在一起聊聊天啊。监控啊，各方面啊都很到位。今天发药叔也来帮忙了啊，一起把那个柴棚弄一下。这就是敬老院的大门，这是老人的娱乐活动场所。老人也基本上不怎么爱运动啊，在一起就是聊聊天啊，回忆一下往事啊，打牌啊，所以这些全部都生锈了。那现在过去把那个柴棚把它装好。整个敬老院啊都是用围墙4周全部围住的，然后离镇也很远，离村庄也比较远。要先把它拆掉，有的朋友说这种石棉瓦对身体不好啊。也慢点嘞。阿伯，这都卷壁该换了嘛？啊。
就是垫在石棉瓦下面这个，我觉得应该也换了啊，该换了。因为它漏雨嘛，漏雨的话，虽然说啊，老支书的意思就是说能用就用一下，用不了了再换。全部都坏了啊！轻轻一掰的话，全部都断了。先把这些石棉瓦的话就往一边扔，扔了之后，然后再慢慢来清理。今天的话就是把这个树脂瓦把它盖上去。看天气预报，好像过几天开始要有雨了啊，要不然这些柴全部打湿了，到时候烧起来很难烧的。一块一块叠是那么个？一块的够，一块块的，要块够块。够的。刚好2块瓦啊，这样盖上去。这位按辈分是叫伯伯的，是特困人员，目前是住在敬老院的。他说他有几句话想说一下。首先，感谢我们的党、我们的政府，给我们带来了幸福和安康。我们要衷心的谢谢啊！我说了这几句话，这是代表我们敬老院的全体这个特困老人啊，我首先特别感谢我们的党，有党我们才有今天啊！我说完了，谢谢。好，对，讲得好，讲得好。这位伯伯普通话说的非常的标准啊。这样一盖了之后啊，就非常的密封了，怎么下雨这些柴都不会湿。一般来说，我们这边的灶啊都非常的节能啊，一般像这样的柴有2根就能煮一顿饭的，这样还是蛮快的啊。那边那个是手机信号塔，难怪我的手机信号全部都是满格，上面不好看，所以老支书的话在下面跟他们指引一下，因为钉子刚好要钉到这颗横条上面啊，上面是完全挡住的。敬老院的老人也来帮忙，老人一般都是在敬老院里面玩啊，偶尔也进山去逛逛。5天一赶集，偶尔有的爱热闹的也去赶一下集。一边就盖好了。可以，爹都吃了差不多重了40公分。可以。那它这个的本身就装了有5分。用电钻比用这个锤子牢固一点，只有1把电钻。
这下够点点过。打也差不多。啊，够吗？搞大的不？够大的。搞到的。防滑的哇，八幺叔说这种树脂瓦还是防滑的啊，踩在上面很稳的。好，可以了。 OK 了。老支书说这个至少能用10多年，用得起哦。用得起，用得起。至少10多年啊，这种质量还是非常的好。还剩了一块啊，不止哦，不止一块，起码是3、4块。我看起来是一块。哦，这下面还有，剩了4块，那我算错了，多算了4块。好，那这个的话也下次可以，比如说上面烂了，或者说给敬老院的啊可以备用啊，然后就再把它放到房间里面去。我的算术真的不行啊，算什么都是算错，多算了4块。花莲，过来花莲，快点快点花莲！哎呦，花莲花莲花莲！哦，好好好，花莲！哇，好久不见了，花莲！哦，好好好，走吧走吧走吧！好好好好，走走走走走！这么热情，算了，走吧。我要去你家吃鸡了，花莲。走走走走走，带路带路。老支书说昨天晚上抓了一只鸡。哇，花莲热情的不得了。这就是老支书家了。这边就是他养鸡的一个棚子。老支书还买了2只小黑狗。他也是非常喜欢狗的啊。又过来接一下我。好，花莲，走吧走吧。哎，这2只小黑狗还是，嗨，小不点，我花莲没叫你，没叫你花莲。我感觉到狗啊，一热情了，好久不见了，都发出这种声音。哦，好好好，花莲，走吧走吧。这是老支书的家门口，视野很开阔吧？这里能够看到敬老院，我拉近给大家看一下啊，那就是敬老院的房子。金币黄豆，哦，老支书也是非常喜欢吃黄豆啊。这黄豆好感谢。啊，都细细颗颗的。这3只家伙基本上也是守在家里面啊。花莲有办了吧？八药叔对黄豆还是蛮有研究啊。他说这种青皮黄豆做豆腐是最 OK 的。里面就是有一些像这些，就把它挑选出来，然后用来煮鸡肉。基本上每天都能看到好几次啊。这种应该是客鸡。好好在煮饭是吗？好好在煮饭。喝到饭里头。喝到饭里头。哦。我不走啊，我来洗个手啊。他以为我要走了，他不让我走了，我来洗个手。老支书昨天晚上抓了一只鸡，是老支书的鸡舍。他把它隔开了啊。鸡晚上都是关这里的。哇，这么多九金黄，还有本地土鸡，差不多。那老支书刚才拿出来那只应该是最大的。大大小小的不一样啊。这里离村庄比较远，这下面也是老支书的田。那基本上养鸡啊也是比较方便，要不然在村里面养鸡养多了不太好啊。这是老支书的谷仓。好，打开过去快点，我看一下。不要打开的啊，要存的谷子都在这里了。
下面的话是离地面差不多有30-40公分啊，就是防潮了。整个里面全部都是无缝的，然后就是防鼠害，有一点点缝隙的话，就是用铁皮把它钉住的。哎，这里面还养了个啥？把黄豆哦，不是哦，绿豆啊，和米饭煮在一起。黄豆要先干炒一下，炒香啊。差不多了啊，差不多。香的哦。香，过来。这个大蒜。哇，老支书真有一套啊！大蒜种在楼顶上的盆里。刚才听老支书说冬菌是他种的，我们去看一下。果不然在这里啊，刚刚才摘的啊，还有一些菌种在这上面。你们看，就是刚才的冬菌，还种植了不少哦。哇，挺有才啊！你们看。就是山上的菌种啊，然后的话，他把它带回家。哇，这么冷，想吃的时候随时可以吃啊！看样子我要多向老支书学习一下。哇，这么一把，这个有点老了，它根本就吃不完啊！上次没抓完的稻花鱼，老支书又放到这里面来了。他说下次再来他这里吃一餐稻花鱼啊，那里挖了一个深坑，这浑浊的区域就是鱼了。他说赶在水面结冰之前，他叫我和大伯过来一起把它抓了。这就是老支书的家。我们再看一下敬老院。那边白白的房子就是敬老院，他买了个电动车，所以骑过去也没多久啊。我不走啊，花脸，他就像小牛一样一呜一呜，生怕我走了。我不走，我不走。哦，好，即使走了，下次还会来看你们啊，花脸。你看，拖住我的裤子。好了，记性蛮好啊。义务干什么呢？哦，跟着你走吧。好，走。哇，蛮通人性的啊，这花脸。他看我在这里停了一下，他又回来了。我是看到这里有稻花鱼在这里。好，走，跟你回去，我还没吃饭呢，我还要吃你家鸡肉嘞。你一个小不点也出来啦？我们这边都是吃菜籽油。哇，这么大的锅都半锅了，这个锅起码要我那个锅2个大啊，这个火坑就比较大。哎，还是个6边形的哦。哇，好浓哦，这锅汤。最后一步，放鸡血。冻菌，老支书真的是多才多艺啊！不出家门，冻菌就吃不完。看一下绿豆米饭，香喷喷啊！ OK 啦，一锅酒精黄煮黄豆和冻菌。哇，老支书切的这个鸡胃啊，太给力了！完美，这一锅
久没喂狗粮了，突然间喂餐狗粮了，它们非常的喜欢吃。慢点吃，慢点吃啊，都有，这么一大盆。今天给它们喂的是狗粮拌饭，差不多有1个星期没喂狗粮了啊。现在突然间喂一餐，非常的喜欢吃。以后狗粮还是拌饭吧，这样更划算一点啊。大伯又去鱼塘给鱼喂食了，和大伯商量，争取在结冰之前把鱼抓了，村里老人平分一下，然后给敬老院的老人再给他们送一餐去啊，只能有一餐吃啊。怎么说呢？总共就是120斤200条嘛。我估计跑掉了一些，野生动物吃掉了一些啊。我估计可能到时候肯定没有200条。那到时候我们拭目以待吧。好，那就分享到这里，明天见。